欢迎回到毛知音，嗨，大家好，我是 Hugh。Hello， 我是兽医师 Josh， 我是张雅婷兽医师。在异国杀时间这个系列，我们邀请到张雅婷兽医师来跟我们一起合作一个特宠宇宙的懒人包。有鉴于特殊宠物的资讯相对的少，在这个单元主要是以特殊宠物的饲养与卫教为主，希望有饲养特宠或者有兴趣饲养特宠的主人能从我们的对谈之间学到更多的知识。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什么呢？我们要介绍的是水豚。水豚是 Capybara， 大家应该现在不知道为什么很爆红的，就知道卡皮巴拉。然后有人叫它卡皮巴拉吗？就现在大家都叫它卡皮巴拉吧。哦，我以为大家叫它水豚，就是英文的没有 capybara。哦，对啊，是吗？它叫卡皮巴拉，因为你去看这些玩具店啊，如果它是水豚样子的造型的玩具，它都会写卡皮巴拉。哦，是哦，哦，不是水豚君。水豚君好像已经是上一个时代了。它刚开始爆红的时候是因为水豚君啊，没错。我们现在讲它为什么叫水豚君好了，我们有去查，对不对？对，我们有去查，我觉得还蛮好，蛮酷的。我有去查为什么水豚会在这个世界上爆红。其实爆红的一开始是水豚泡温泉，然后头上顶柚子，那时候叫做柚子水豚，就泡柚子温泉。所以它是因为这个红的。那这个红的方法是因为水豚是来自于南美洲嘛，南美洲其实没有温泉，然后是1966年的时候，日本的伊豆仙人掌动物公园引进了水豚来做饲育，然后这个动物园在1982年的时候率先发明了水豚泡温泉的这件事情，然后也是意外，然后就是那时候工人刚好在用热水在清理水豚的展示馆，然后无意中就发现水豚会成群的聚集在热水池里面，日本很冷嘛，所以我们就泡在热水池里面很温暖，然后他们就灵机一动，动物园就是灵机一动，就开始用泡温泉的方式展示水豚。然后后来那边的市议员又突发奇想，就觉得就是让水豚尝试日本人很爱的柚子温泉，然后就把柚子丢到水豚里面，丢到那个水豚的温泉里面，然后去帮助他们驱寒，然后没想到水豚就泡得很开心，然后就出现了水豚泡柚子温泉这件事情。一方面也是因为他们是南美洲来的嘛，所以可能会比较怕冷，所以就泡温泉让他们不会那么冷，然后没想到他们也很喜欢，然后他们也选泡水。然后我想一般人想到水豚，在我们认识水豚这个物种之前，应该都是想象到看到脑中应该会浮现这个画面吧，就是水豚在泡温泉。对啊，所以它行销的非常好，让全世界都开始红水豚这件事。真的全世界。我是觉得，你知道红到最近，我不知道，张医师知不知道在瑞芳有一个景点叫象鼻岩？我们对录音前聊到，我才知道。我其实有去那边滑过那个什么那个开亚过滑过独木舟，所以我有从海上的角度看，海上的角度看象鼻岩更像象鼻岩，就是它的鼻子会连到那个水上，然后它是一个悬崖的一个石头。对，所以很酷。那现在没有了，那鼻子断了。对啊，断掉了。它在去年12月断了之后，然后最近有人就叫它可以说跟那个区公所改名说，其实它可以叫水豚君岩，因为它断掉鼻子之后，其实有点那个石头，真的你看照片，其实有点神似水豚的，你可以想象，你可以想象出来，它有一点像水豚的样子，所以真的蛮可爱的。然后我还去查这新闻，那个区公所还说，就是特殊地景的名字其实没有专门就是帮它命名啊，所以就是大家叫它什么就叫什么，所以没有真的要帮它改名。但是大家想叫它什么，其实也都可以，所以它可能未来在坊间就会叫做像水豚君岩水豚君岩水豚君岩。然后我们在录这个系列的一开始就录了一个生物叫做天竺鼠。对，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我相信当时一定有讲到，其实天竺鼠是水豚的近亲，他们其实就是被那个小叮当放大灯照过之后的天竺鼠就是水豚啊。他们俩真的长得很像，只是水豚的花色只有一种，是吗？对，它就是没有那么像天竺鼠车那么多不一样的花色。因为他们近亲是因为他们都是剑门纲目科属种的，科室都是豚属科，所以他们其实是很近亲。对，然后水豚也是世界上最大的啮齿动物。对，水豚是没错。那为什么水豚不是猪，为什么要叫豚？我很好奇。大吧？吃的多吧，大吧，体型吧。它很可爱耶。对啊，所以说豚鼠吧，用豚去形容鼠而已。像猪的啮齿类，像豚鼠。对啊。OK。
然后我有查到，就是它来自南美洲嘛，但是全南美洲只有智利没有水豚。那你有查到为什么吗？我也不知道，我没有查只是想告诉我们智利没有。对，就只有智利没有而已。对，然后水豚是半水栖的食草型动物。然后他们看起来笨重，可是他们身手矫捷，他们在陆地上跑的速度很快，然后在水中游泳也超级有够快。对，然后他们可以潜水5分钟，超久的，看闭气5分钟。对，然后我查到就是它在野外是一个高度社会化的动物，所以它是一群一群的，它没有一只一只。然后最大的野外的水豚群的数量可以到100多头，但是一般通常都是10到20头之间。所以跟海豚很像哦，海豚也是一群一群的。海豚也是像猪的海吗？像猪的鱼，像猪的鱼，像猪的海。你这样讲好像有一说，是不是海豚有一个台语，还是海豚的台语叫什么？它是好像跟猪有关海豚就知道的可以留言，是不是就是海底啊？好像是，对，你好厉害哦，你这是台语担当。我不是，好像是，你好聪明哦，因为它叫海豚啊，所以像猪的鱼叫海豚，像猪的啮齿类叫水豚。那河豚嘞？河豚就是河豚，河豚就是河豚。那你要再豚入光正式帮他介绍一下剑门跟木科属种吗？好啊，水豚是哺乳纲啮齿目豚水科，然后水豚属，然后它的种是水豚。所以跟刚刚前面讲的一样，就是天竺鼠就是到科都是一样的，科以上都是一样，只是水豚是水豚属水豚，就是他自己一个人。对。所以水豚现在在台湾是一个 popular 的宠物吗？现在台湾很神奇耶，我不知道是 COVID 的关系，还是就是反正大家会带小朋友出游或什么的，但不管怎么样，现在台湾的农场非常非常多，就是观光农场、休闲农场非常多这样。然后那些农场通常都一定会有水豚，因为它实在是太可爱了。然后因为它又爆红，会温驯啊，所以乖。但是我想刚刚 Josh 想要问的是，一般民众有人在养吗？我觉得应该有，但是对啊，就没有看了，因为我自己看诊的经验也就不太有人就是把水豚带来医院这样。对，一方面不好运送啊，因为一只可能40-50公斤，有的到80-90公斤这样，不太好带来这样。另一方面是他们应该都会直接找就是他们进口的那个地方，就直接帮他们做一些动物的医疗上面的一些处理这样。所以一般来说水豚不太会在诊疗的时候看到，可是我觉得依照台湾的个性还有它长得这么可爱，我觉得应该是有人在饲养的。但是在台湾就是农场休闲农场那边是比较常见的这样。然后你的医疗经验通常也都是休闲农场来的这样子。对啊，对，或者是有申请那种展演动物的餐厅。对，好像也蛮多餐厅有在养水豚的，我也有看到很多常常滑到那种reels 或什么都是在介绍有动物的餐厅，都会好像也蛮多有水豚，就是水豚嘛，就是标配，对，标准的可爱动物。对，真的。因为它也不是一个可以一次只养一只的吧？你刚刚前面有讲它要群居嘛？对啊，没错。这要几只才够啊？一般就是刚刚我有提到，就是大家就群居动物，大家都要10到20只吧。可是如果不是农场那种类型，像一般餐厅的话，他们顶多就是养1公1母，很极限吧，其实不太有空间可以再饲养啦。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讲到最前面，其实它是不太适合一般人饲养的，由于它是群居。不知道大家如果有认真听这个系列的话，这个系列其实目前已经有1只是不建议饲养的，给大家3秒钟思考一下。还记不记得？对，就是狐獴。所以其实它的状况可能跟狐獴一样，因为高度社会化的关系，它们比较适合群居，至少要10只到20只。以水豚来讲，好像如果我不相信一般人有10只20只水豚的空间可以养，所以是不太讲在最前面，其实是在介绍之前是不建议大家一般在家里饲养水豚的。那就还是来介绍一下水豚吧。好啊，那水豚大概可以活多久啊？大概8到10年吧。那个跟我们上一集介绍的青蛙差不多嘞，角蛙。一个那么小，一个很大。对，差不多。那假如一个展演中心要饲养正确数量10只到20只的水豚的话，它的展场范围要多大啊？我其实对地大小没什么概念呢。
但是大家对地坪的那个是有概念的吧？我其实对地坪的坪数，其实我也是没有概念，我是不太有办法想象的这样。但是不管怎么样子，就是第一件事情就是他们一定要有水源，所以你就一定要放一个大水池嘛。然后如果你养15只，所以你 suppose 要思考15只它都能下水这样。然后一只水豚可能大概长100公分，100到150公分，所以这个水池可能就要1000公分乘1000公分。好，那不要塞那么多水豚哦，再小一点。那再怎么样，可能也要500乘500大小的一个水池，然后就5公尺乘5公尺。对啊，水池下去，然后你又要在更大的空间，还要跟干湿分离，无法想象。对啊，也就是说，它其实是一个动物园要一个 like 1亩地田地的大小才可以养。为他们以动物福利来讲，要一家人来个10只、20只的话，可能是要有一块田的大小才可以养他们，才是对他们是好的。对啊，然后水池呢下面会潜水，所以你还可以够深，除了5公尺乘5公尺之外，还要很深。基本上我们能想象的状态应该就是动物园了啦。对啊，我想象如果要脑海中浮现就是顽皮世界的，让他们可以福利就是生活的开心的话，可能如果你第一个空间就已经打翻了一般民众想要饲养的状态，你先要有一甲地，然后让他可以养一家人，你要先养一家人，然后有一甲地才可以开启这个世界。所以我们还是得介绍，就是想要让大家知道养这个是多困难的一件事。如果一般人想要饲养的话，然后因为它来自于南美洲嘛，所以它也很怕冷，所以台湾人要养的话，御寒也要做得很好咯。冬天的时候吧，我觉得夏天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啦，就冬天稍微注意一下。那水豚是主要是吃什么？它是草食吗？草食啊，就是吃草。我觉得它会很被大家喜欢，也是因为就是它会一直持续进食，这样就等于是你跟它互动是很有得互动的啦，就一直喂它吃，就不会像一些不会像一些动物，就你可能就是去动物园就狮子都在那睡觉这样。但是水豚就是你就是可以有一些喂食秀或什么的，你就可以持续喂它们东西吃这样。对啊，反正就是草食动物，所以就是以草为主。但因为它们就是有点半水栖的感觉，所以水草也可以，草也可以，但反正基本上就是纤维含量高的食物这样子。张医师刚刚那样讲，我才意识到，对耶，你一般去那种可爱农场、可爱动物区，会让你喂食的全部都是草食性动物耶，因为它才可以一直吃，你才可以一整天有客人来都可以喂它吃耶。像是羊啊、水豚啊、草泥马啊。我在加州都可以喂长颈鹿然后那也是长颈鹿也是狂吃长颈鹿也是草食性对，我那时候去迈阿密动物园也是有六福村也有喂长颈鹿，好可爱哦，我记得印象中啦，不确定现在有没有。所以其实真的就是草食性动物才有办法在可爱动物区生存因为它就是可以，要不然你没有办法喂，就没有办法互动。对啊，都讲到这个，顺便讲一下好了，因为我觉得一般农场很喜欢给小朋友，因为他们会卖那个喂食的食物嘛，然后让大家就是进去，然后去喂嘛。然后我觉得一般的农场或者这种展演的地方，超喜欢给大家红萝卜的。我是不知道大家对红萝卜有什么误解，但红萝卜是淀粉所以其实不适合。对啊，所以它其实不是草食类食物吃的东西。但可能就是因为好，就是香，然后可能又好吃吧，然后觉得他们的就是可能陌生人进去喂的接受度会是大的这样子。可是我觉得那可能不适合一整天，因为可能会有很多很多人都会进去喂嘛，就太多淀粉，是他们的淀粉，对他们的淀粉就获取量超大的，就过胖。所以我就觉得大力鼓励那些农场都全部换成牧草。所以可是牧草我懂，因为牧草喂起来就很没 feel。有那种啊，就狼尾草那种，就是新鲜的啦，就不要那种干的。对啊，像绿色叶子大片的那种，不是叶子是草啊。对啊，我说它的叶子是很大片的那种草，对，绿色的那个，没错。但是我可以理解啦，可能那个跟红萝卜比较便宜，然后又可以多样化，看起来又很鲜艳，对农场来讲可能也比较好保存。我在加州喂的那个长颈鹿是喂那个生菜的叶子。
对啊，哦，那其实所以就是菜也可以，其实我觉得应该是菜都比红萝卜好。草或叶比较合理，对草食性动物来讲。但是因为它吃太大量了。张医师没讲，其实我也没有意识到这件事。我好像以前在农场也有喂过动物红萝卜所以其实红萝卜根本就不是蔬菜，它是淀粉。它是淀粉。哦，所以在这边大力的宣导呼吁，卫教大家，请大家告诉大家，红萝卜是淀粉，不要再喂所有的草食性动物吃红萝卜了，包含我们以前跟张医师合作的第一集兔子。小时候大家都知道兔子，印象中就是要吃红萝卜，但其实没有。华纳兄弟那只兔子整天都是挂着一对，整天就是挂着一只红萝卜，但其实是不正确的，因为它是淀粉，吃太多会有健康的疑虑。对啊，既然它是啮齿，那它牙齿也是会持续生长的咯。对啊，没错，所以也是需要磨牙。整个口腔的牙齿都会持续生长，所以他们也需要咬硬的东西去磨掉它才行。就纤维啊，就其实纤维就足够了。他们在吃草的过程中就可以。食物，自己磨自己是最好磨的。那他们有什么饲养的时候环境丰富化可以做的事情吗？刚刚提到嘛，反正给他们水池，然后有足够大运动的空间，然后因为当然他们跑的是快的啦，但我觉得他们也不是很需要垂直的高度，所以平面舒适其实就可以了这样子。其他的我觉得他们应该也是有遮蔽处，有休息的地方，然后有新鲜的食物，就都很丰富啦。对 ，OK。刚刚提到，但不管怎么样子，反正像他们这样子类型的啮齿类，就是食物越单纯越好。但我讲的单纯就是说，他们就是以吃草，然后纤维含量高的东西为主，其实就很足够了。这样就是因为一般人在饲养上面都会很希望自己的动物，就很喜欢看自己的动物吃东西嘛，所以即使是如果我们拿那个天竺鼠来说好了，就是看他们吃东西是很舒压对，就是大家看天竺，然后就觉得他们吃东西很可爱嘛，所以有的时候可能大家就会饲主就会想要尝试很多不同的食物这样子。但是如果都是草，就是青江菜、高丽菜、空心菜这种，就是不同的草种或者是植物种，那我觉得当然没有关系啊。可是有一些可能他就会觉得说，就是好像特别很喜欢吃水果啊，吃苹果啊，然后什么外面又去买一些什么小老鼠使用的一些小零食啊，然后什么的，所以就比较会有这种过多的饮食不正常的状况。因为不管怎么样，反正好吃的东西就是他们都会吃嘛，所以我觉得就是带到水豚也是一样的意思啦，就是其实他们是食物能够越单纯是越好的，就是都以纤维为主就好了，因为那个是对他们的消化道还有对他们的牙齿来说，就是最有正向帮助的食物来源这样子。讲到消化道，水豚是不是会吃自己的便便？会啊，会，就是他们这种类型的，都跟兔子一样就是会。为什么？复习一下。基本上就是他们会有这种行为，都是因为反正食物吃下去，然后盲肠就会有一个反正系统机制，他判断这些食物或者是这些营养养分，通常是一些脂肪酸类的东西啦，然后他判断它可以再被循环使用，这样还有一些益生菌，然后它就会被变成就是像盲肠便的那种形式再排出来这样。然后这种就是他们通常都会回收再利用。其实兔子跟天竺鼠，如果啦讲到跟它比较像的，兔子跟天竺鼠他们都是会直接就是反正直接就屁股就把它吃掉了嘛，对啊。然后我觉得这个对水豚来说应该不太容易，比较远是嘲笑人家身体的意思吗？对，因为它没有办法折起来。对，它不是折叠式手机。没错，所以比较容易观察到他们就是食粪的一些行为，但不管怎么样都是为了他自己的身体健康。对，就是让益生菌啊或者一些比较短链脂肪酸可以持续留在体内，反正就继续补充他们的营养嘛。然后讲到营养的话，因为他们跟天竺鼠是比较像的，所以他们也没有办法自己合成维生素 C。然后确实一些新鲜的蔬菜的来源是蛮必要的这样子。基本上应该大概是这样啦。其实只要是植物类型的东西，我觉得他们应该都会蛮喜欢的。然后另外一个受欢迎的理由就是因为他们真的很温驯嘛。
就不太会什么攻击人、冲撞人或咬人之类的。因为我们去农场看他们，如果真的不太喜欢人，他们也是回避而已，就不太会有攻击的行为。所以饲养上面，就当然除了我们刚刚提到的，真的需要高度社会化，需要群居饲养，然后环境真的很有限制之外，不然就确实是蛮温驯，很好的一种宠物这样子。那我们来帮大家复习一下，像这样子群居类型的动物，如果只养一只，对他们会有什么影响呢？基本上可能就是会有一些行为问题吧，因为他们会需要群聚，就是代表他们某种程度上，物种之间会有一些沟通的行为，就不一定是语言沟通嘛，就是他们行为上会有一些沟通。很像狐獴，就是他们会有一些各司其职的工作，就是有些要看守卫，然后有些可能是要带食物回来，然后有一些可能是反正就是他们会互相有一些玩乐啊跟行为的状态这样。但是那我觉得像水豚应该也是类似的意思，这样就是他们应该都会有一些各司其职的工作要做，然后会有一些两之间的互动跟交流这样。但是如果说今天没有办法有很多只，就代表是一只它就要重复做很多工作这样子，或者是他就会搞不太清楚他今天的什么生活定位、社会定位是什么，所以就比较会容易有一些行为上面的问题。或者叫狐獴可能比较多，就是什么会啃咬自己的身体，然后或者是我真的是看过有一些狐獴，它有一些神经质的感觉，这样有一些它可能它很想咬你，然后它又不敢咬你，然后就它可能我在门诊的时候，它喊着然后它就会放掉这样。其实我觉得对自己野生动物来说，这是很不可思议的行为，这样对啊。然后我觉得水豚可能也是吧，就我觉得可能会有一些转圈圈啊，因为它比较大只，我觉得转圈圈的一些行为这样。所以不要看人家呆萌，人家是需要朋友的，不要单独养它，这是对它的身心健康是会有影响的。没错。那讲到身心健康，总结一下水豚有什么常见的疾病，或者是饲养环境造成的疾病，或者是健康的问题吗？基本上因为刚刚有提到嘛，就是他们如果在饮食不健全的状态之下的话，我觉得肠胃道的问题跟牙齿的问题应该都会是显著的这样子。但现在基本上可能就是动物园方面那边去做一些处理，不太会有机会进到兽医院的诊疗这样。然后再来是因为毕竟都是户外在做饲养嘛，我觉得一定多少还是会有一些皮肤病方面的状况，这样应该都是比较常见的。其他就我觉得跟饲养管理比较关的应该就是这些啦，其他当然老化，当然其他老化的问题等等之类的当然也是会有这样。但是应该也因为是啮齿类的关系，也有可能需要磨牙的状况出现吧？对，但是真的因为在兽医院不是很常见这样，所以我们就没有。我们假设它有可能有，跟兔子一样，就是一直长。如果吃的草不够，我们假设它可能有，只是提醒大家一下。对啊。话说你们知道台湾的水豚都是从哪里来的？不知道。突然想到，不是南美吗？对，南美，你知道南美的哪个国家吗？哇，这是一个地理大考验。其实我不知道这个国家是不是南美洲绝对不是智利。马上委内瑞拉。太困难了吧？这个他乱猜。其实委内瑞拉好像是中美洲啊。对，我查到资料，台湾好像几乎都是从乌拉圭进口的。委内瑞拉好像在乌拉圭旁边，所以可能是中美洲。没有，它是南美洲，乌拉圭是南美洲，它偏上面的南美洲。对，中美洲就是接起来那段桥啊，南美洲就是下面那个巨大那个就是南美洲。然后他们因为反正就是进口嘛，然后我觉得台湾对进口其实是我觉得应该是蛮严格的啦，所以进口商也反正哀声连连这样子，所以现在其实比较多，其实水豚是好生的据那些饲养者来说所以现在比较多是在地繁殖，就是反正自己养，对，自己养，然后自己繁殖，然后就可能再派送到各个农场去这样。然后以前可能大概一只可能25万、30万吧，巨贵耶！这真的也不是一般人负担得起的。自己繁殖的话，可能就20万吧，这样。但也是巨贵，对于一个宠物的价值来讲的话，
如果要购买的话，好像也是算巨贵耶。真的要有一定的经济能力，才有一甲田跟20万一只，对啊，而且你不是养一只哦，不对，你要养15只啊，10只好了，就200， 200万加1甲地，这是大家要记得的一件事。如果你今天想要养水豚的话的那个基本开销，没错。那所以最后我们要问的饲养难度，以所有特宠都不简单的比较级来说，虽然它可能相对简单，但是因为由于社会化的成群养以及地的大小来讲，张医师是不是会给什么答案呢？就是不适合饲养。对，它就是荣登我们这22集以来第2只不建议是一般民众饲养的特殊宠物。没错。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听进去，就是不要想说哦水豚好可爱，然后就饲养它。大家可以去动物园看，那其实到处现在应该都看得到，所以不要想要自己养。做这一集只是让大家了解有多难，不要想动这个念头。除非你有200万加1甲地，然后挖一个动物园的水池，以及有很多的牧草可以。你干脆看农场好了，所以大家千万不要随便起心动念说想要买一只回来养养看。对，那希望对大家，让大家有对水豚有基本的了解，以及它是不适合一般民众饲养的宠物。那今天的节目就到这边啦，喜欢我们节目记得订阅，如果有任何问题欢迎到我们的粉丝专页及 IG 搜寻毛知音，在你收听的平台留下评价及留言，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拜拜。拜。